Hello， 大家好，我是大无业小编。那在韩版最近的更新啊，他把一些比较冷门的这个装备呢，就是追加到这个新的收集品里面。那他新增的呢，除了有一般的这种白色的装备之外，还有一些是绿色，还有这个新的哈，就是红色英雄级的这个装备的部分。那这些收集品现在已经很多玩家就是已经开始收藏了哈。不过有些事情其实小编要提醒大家一下，因为我们都知道有些东西是你花钱买得到嘛，可是在这一套里面呢，就是白色的装备的部分呢，有些东西是你用钱还买不到，好，甚至你也打不到，你几乎是没有什么取得来源。那我们举个例子哦，譬如说像这个叫抗魔的戒指，这个抗魔戒指基本上你是拿不到的，因为这个是刻印的，如果是非刻印的话或许还可以，好，但是刻印的抗魔戒指呢你买不到，然后买当然是买不到，你打不到，你也没有办法去制作，好，那唯一的方式呢只有一个，那就是你必须要从新手开始。那除了这个之外哦，还有一个就是这一个刻印的，这个叫做好像是叫做灵魂腰带吧，灵魂腰带啊，它也是没有办法从这个活动游戏里面去拿到的啊。那其他的话，有些是可以制作哦，这个可以制作，这个的话就没办法。所以这个也是其中一个比较难的哈，比较难的那个项目。那大家可以再去比较一下，其实里面还有一些啊，譬如说我们来绕一下啊，有些这种加五的手套，你还是没有办法从一般的这个方式去取得，都得透过你新手的任务。所以说如果你想要完成一些新的这个收集品的话，到时候台版出的时候基本上你也不用太担心了齁。那除非说你现在完全没有这个角色的栏位，你就没有办法练。好，那如果说你现在刚好有练这个新角色的话呢，记得齁，先把一些，如果你现在眼睛有看到哪一些东西是新手实习可以从这个任务里面拿到的，记得先把它留下来。好，那小编先跟大家讲这个灵魂腰带，还有这个抗魔戒指。还有这个刚刚那个手套哈，这个不知道什么名字的手套，这个大家再去注意一下。那这些取得方式呢，就只有你从任务里面哦，新手任务才有办法去拿到，其他地方都不行。那除了这边之外，也是要再提醒大家的是，因为未来这个推出的刻印收集品，还有非刻印的这个收集品相当的多。好，那小编会把它整理在影片下面的这个资讯栏里面。我会贴网址给大家看，就是新的收集品项目哦，然后还有新增很多像这种以前这些你可能都不要的武器哦，比如说长剑、银长剑哦、双手剑等等，还有这个巨斧啊，这个斧头、战斧对不对？还有这个不知道什么名字，这些装备，你看连这个侏儒头盔都出来了，大盾牌，好，这些等于是这种资源回收再利用的这种概念哦，那相当的多哦，所以如果说你要收集或者是充装的话，建议啊先提前准备，要不然到时候如果上架要卖的话，刻印的就还好，你可能自己去找那个商人买一下来制作就可以了，来强化一下。那如果是非刻印的话，你就得从交易所里面去买，那现在可能很便宜，那之后就会变贵，这个是一定的，新出来的时候都会变贵，要过一段时间之后这些价格呢才会趋缓回去。好，那这个影片呢就跟大家来分享到这边啦，如果觉得不错的话呢，记得帮我们按赞、订阅跟分享。我是小编，我们就下次影片再见喽，拜拜。